今天来更换马桶水箱的净水器。首先要将三角反耳的水源关掉，然后将马桶水箱里面的水冲掉。然后使用工具将马桶软管拆卸下来。接下来使用工具将净水器与马桶水箱连接的螺帽转松。将旧式的现有软管拆除，接着将马桶净水器与水箱连接的螺帽拆除，这样就可以将净水器整只拿出来。准备安装马桶净水器通用型。在安装净水器的同时，也要注意原本水箱的水位高低。将通用型净水器与水箱连接的螺帽锁紧。用手锁紧之后，再用工具慢慢的把它锁得更紧一点。使用工具锁紧要注意掌握力道，不会漏水就好了。最后安装软管，在使用工具锁紧的时候，一样要掌握好力道，不会漏水就好。安装完成之后，记得使用抹布或者是卫生纸将周围擦干净，保持干燥。接着使用一字起子转三角反耳，把水打开。一开始开水的时候，水量不要转得太大，先测试看看净水器是否进水正常。确认净水器正常运作之后，再将水量开到最大。开完水之后，可以确认净水器进水是否正常，功能是否正常。可以试着冲几次马桶，看看水位是否还需要再做调整。最后再检查看看刚刚所有的安装过程当中有没有漏水的地方。